小雪，你怎么来了？柳梢呢？他替我应战，我不放心。柳梢不在这儿，我带你去。 一个绣花枕头，要能耐没能耐，要修为没修为，也敢妄自出头。我这是银丝蛇鞭，凭你也敢躲？阿七小姐，都是我的错，你不要怪柳少，跟柳少没有关系，都是我的错。给柳少求情，凭你也配？下贱厨娘的女儿，永远都是下等人，活该被人踩在脚底。 进了侯府就想逆天改命，反正你的下贱爹也不在乎你的死活，哼，赔点银子便是，还敢攀着这绣花枕头来挡我的道？想我饶柳梢？行，你自断双臂便是。或许我能放他一马。 什么？刘莎<叶>、啊，不要，小雪，你不必这样，这事儿跟你没关系，刘莎。刘 未曾经历苦难，不曾受过折辱，不懂良善之女。你和我们不一样，你不知道吧？像你这样的人，才是最可悲的。哼、嗯，你还教我做人，凭你也配？小雪的双臂，我还偏就要。嗯 流光展的建议是什么？我有三尺锋，斩尽不平时，这就是流光展的建议。对于高高在上、随手撒钱、不知人间幽谷为何物的柳大小姐来说，太过于复杂。我有三尺锋。 不是，你的手已经废了，像你这种人，不配做武阳侯府的弟子。流光斩，刘生、啊，刘生，柳生赢了！刘生，刘生，刘生，白风师姐。 有没有看错？刚刚柳梢使的好像是主上的流光斩。 大师兄，哎呀！你，杜师兄、哎，你,你腿没事吧？我刚才只是起开，这不能算。我和他重新来过。比赛的规则是不能离开太极台，你已经输了。重儿，你太大意了。这厮一向狡猾，我和他重新来过。哎呀！住手！重儿，愿赌服输吧。不过陆离，要不是你大师兄没有竭尽全力。 你也未必能赢。是是是是，我怎么可能打得过大师兄呢？杜师兄，承让。哎，主上，刚才你说赢了可以获得一个愿望，说话算数吗？当然算。你希望我替你完成一个什么样的愿望啊？任何愿望都可以啊。任何都可以。弟子陆离，弟子想要让。 回禀主上，女子比武胜者已经选出，正是柳梢师妹。哦，是吗？柳梢，你赢了。回主上，我不仅赢了，还练成了流光斩，不用像金叶子一样被你捏得粉粉碎了。你既然赢了，嗯，这，哼，今年的弟子可比往年的要有趣多了。 陆离啊，你刚刚说你的愿望是想要什么？我弟子，弟子弟,弟，弟子和王翦亲如兄弟，求主上开恩，晋升王翦。谁？我，我过来，快点。 主上，慢上慢上，有情有义，好，我准了。谢主上，谢主上。刘少啊，那你呢？你可有什么心愿啊？还请主上给小雪一个机会，以她的能力，已经超过府中许多弟子了。快来，快来！ 真的吗？好，今日本侯高兴，都准了。谢,谢主上。谢谢主上不过柳梢和陆离，作为今日的第一名，你们二人可还要通过灵火的试炼。灵火？什么东西啊？

这这这该不会就是灵火吧？你傻呀！这些只是灵火的虚影而已，真正的灵火你怎么可能这么容易看得到？那我们怎么找啊？小香，我打听过了，每次武阳侯府招收新弟子呢，都会安排最优秀的两人来取灵火，而且过了几千年，没有一个人能成功。灵火之所以难取，是因为它是耀灵上神遗留下来的一簇火焰，拥有太阳之力。这灵火、啊。 也是三界之中为数不多的上神之物了。没有人成功，是因为找不到灵火，还是因为带不出去啊？据说灵火能吞噬人的记忆，就算有弟子曾见过灵火，也不可能会有人记得，更别说成功将灵火带出去。我们也只能尽量一试。走吧。啊！你别走那么快啊！千百年来。 灵火通过吞噬记忆来强化自身，灵火树林也随之迷雾重重。属下担心，长此以往，整片树林都会被迷雾吞噬。 什么？你要走了？对，说好了，三天就是三天。你给我未来命运，我给你三日欢喜。刘少，这是你的选择。十年过去，命运已然改变，你后悔吗？ 不后悔，我不会为自己的选择而后悔。羽少，醒醒醒醒！谁在说话？羽少，醒醒醒醒！羽少。<上>不就是一声鸟叫吗？吓成这样。不过这种颜色的羽毛还真是少见。 我好像被拉到梦境里面了，一定是他，他唤醒了我。什么梦境？你刚才明明就只是摔了一跤呀、啊！怎么回事啊？也就是说，你是进入到迷雾里了。那我没事就说得通了，因为我一直以来都在找过去，我没有被师傅收留之前的记忆，所以我说这里的幻术啊。 对我没用，是啊，没错，少记得一些事也不一定是坏事啊。哎，这羽毛真漂亮，我长这么大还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羽毛。也是啊,啊，还要谢谢这只鸟，不然咱们柳少把我给忘了，我就亏大了。嗯，不错，而且那只鸟就像是太阳的颜色。还有啊，那只鸟有三只脚，你说是不是特别神奇？ 太阳，怎么了？据说妖灵上身的本体就是三足金乌，而太阳也是三足金乌所化。这么说来，这鸟是灵火<活>，快追！他们从迷雾中消失已经一个时辰，看来又要无功而返了。重儿，当年你在迷雾中只待了一刻钟就被逐出，而他们却能在里面待这么久。 本侯倒觉得，他们说不定能够成功。嘘。哎，你说的对，那鸟真是三足的。 我，嗯，药灵上神是女子之身，她不喜欢男子近身，你去。这上神有志气，我喜欢。嗯、看我的，小乌，你看这里潮湿昏暗，一定吃不好睡不香。这样吧，你跟姐姐回去，姐姐家呀。 那有良田万顷，姐姐带着你吃香的喝辣的，而且我还可以给你筑一个纯金的鸟窝，如何呀？来不来？ 抓到了！我今天肯定是吉星高照。他们拿到了，走，跟我去接应他们。你们两个留下。 柳梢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这么烫，你不知道松手吗？你指着我回头给你买药去啊！陆莉，我发现一个秘密。什么秘密？啊？你对我越凶，说明你心里就越关心我。我告诉你啊，嗯、我卖艺不卖身，别想赖着我。你手上抓着不烫吗？ 不烫啊，怎么可能烫呢？我可以用真元相阻，我可以离开它的温度的。可这是药灵上神的灵火，怎么会轻易就被控制呢？你都能那么轻易的拿到金屋，我怎么可能就控制不了它呢？你现在赶紧出去吧，别说这么多了，免得再生出别的事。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，赶紧的。你拿好了，那好、哦。 什么样了、啊，大小姐，你能不能别再拖了？我都快变成烤猪蹄了，你能不能快点出？啊、小心！ 伤到他的，是我一定要抢他的灵火，以为能帮他减轻烫伤，可没想到我们俩手刚碰到一起，这灵火就突然爆裂了，都怪我，都是我的错。把你的手给我看看。 竟与陆离之灵力彼此相克，怪不得有此意外。